演艺人员所奉祀祖师爷天都元帅老爷的生日是伫咧旧历的6月11。不过，鹿港玉姑宫的天都元帅生日是做6月16。庙方呢今年也特别举办喜神节，连续做戏做5天，无同款的演艺团体要来甲老爷讲祝寿。庙埕前闹热滚滚，旧历6月16是鹿港玉姑宫天都元帅的圣诞。庙方今年扩大举办，连续搬戏5天，邀请无同的表演团体来替元帅祝寿。天都元帅吼是做6月16啊，应该同时是做6月11啊。因为这祖先吼较早一代落来的阵，佮当挂香当来袂赴哦。先开始做6月16啊！今年有特别办一个四神祭，是第一是希望元帅生日，会使甲伊扩大，互伊较欢喜的。嘛，第二就是会使邀请，若是遮的居民，会使佮邀请足侪外口的年轻朋友，也是朋友的朋友，当做伙烧酒来遮看戏。庙方表示，亲像本古吹的布袋戏、皮狗戏。咖喱戏、南北馆等等的表演团体，拢是服侍天都元帅。今年的元帅生特别安排无同的戏出表演，互大家同齐来斗热闹。元帅生的时阵，我拢会倒来拜拜吼，还讲叫来恭喜安尼，嘿啊。因为是第一届体会到，就是伫庙口做伫医疗看戏的感觉。就若是因以后有活动，我嘛会就想要继续来参加。今年鹿港玉姑宫的喜神节，庙方特别找设计师来设计海报文宣，嘛伫网络宣传，希望互更较侪人认捌台湾的民间信仰，互庙口看戏的文化会当继续传落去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